主料猪大排1200克，辅料海带、生姜、黑胡椒粉、盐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30分钟到1小时。准备好猪大排，改刀剁成小块，用冷水浸泡出血水，洗净，干海带入冷水泡发，洗净。泡好的海带切成小块，生姜切片，猪骨放入高压锅中，加入适量冷水，大火煮开，撇进浮沫，至汤水清澈无浮渣，加入切好的海带，煮开，加入姜片，煮开，高压锅盖上盖，调小火力，文火慢慢炖30分钟，翅骨酥肉烂，加盐、胡椒粉，调好味即可食用。烹饪技巧一：如果用沙雕子来煨，我会把材料用油炒一下，炒出香味再煨。二：用白萝卜煨汤也好喝。三：海带同猪骨一起压制，肉食酥烂好吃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